汉东青州，汉东青州大丰服装厂拆迁了。汉东青州最大服装厂大丰服装厂拆迁了。达康书记守护 GDP 守护 GDP， 拆除新中国背过侠别低头去对他，我们没有办法，拿着火把垒土包，浇上满1大桶2大桶3大桶的汽油，通通泼给他，20吨满20吨，泼他20吨，贪官污吏贪官蔡成功丁义珍你不是人。光明峰280亿的项增长 GDP 蔡成功丁义珍蔡成功你不是人。我们辛苦干了，辛苦给你干了大半年，工厂不发工资谁还我血汗钱，还我血汗钱。市委书记达康书记.com。汉东青州最大服装厂大丰服装厂拆迁了。达康书记守护 GDP， 拆除新中国，王蒙娜耿直的背锅侠跟他的老婆离婚了。我们没有办法，拿着火把垒土包，浇上满1大桶2大桶3大桶的汽油，通通泼给他，20吨满20吨，泼他20吨，贪官污吏贪官蔡成功丁义珍你不是人。老子用大欧式大双眼皮稀罕你，蔡成功丁义珍蔡成功你不是人。我们辛苦干了，辛苦给你干了大半年，工厂不发工资谁还我血汗钱，还我血汗钱。